在学生时代，我经常会想一个问题：遇不到志同道合的伙伴，是不是因为我太弱、太奇怪？我一直是个内向的人，在我大学和高中时期，我几乎不和任何人联系。我喜欢戴上耳机，听着喜欢的 BGM， 自己走路去上学，然后脑子里想着各种美妙的画面，自己架相机把它给拍出来。这种感觉真的超棒，孤独感是很让人着迷的一点。可能这种生活唯一的缺点是和自己相处，时间会过得非常快。我是从高一开始做视频的，然后一眨眼10年就过去了，我再也没有回过我的高中还有大学。所以上个月，源自英国的迷你向我发起邀请，希望我能带着伙伴开着这辆全新的纯电 J01去我学习过的地方看一看。我会有一点纠结，我害怕那种物是人非的感觉，但又想再体验一下过去那种纯粹的状态。所以最终我还是坐上了飞往伦敦的飞机，希望这一次能用我喜爱的空镜还有音乐，我能和你一起回顾一下我的过去。这边应该是这个小镇上面最美丽的花园了。这2个人他们对这里不熟悉，但是这是我曾经的寄宿家庭，就是我寄宿的这个孔阿姨的家。这里你要说梦开始的地方，这里就是我梦开始的地方。我以前做过枪战，我在这里做过很多很奇特的星空小视频，都是在他们家这里测试的。片场，这个是当年我睡的地方，其实还是挺 cozy 挺舒服的。那时候我就天天在这里学 AE， 每天无止境的在这边修炼，周末就一直在这里，一直在这里，一直在这里，然后躺下，醒来以后就在这，就在这里。我在这里学了很多特效，然后对，然后这里微微有故事要讲。我们在这边还干过什么？玩捉迷藏，然后找来找去找不到 Tim， 然后最后就躲到那上面去。对，我就躲在这边。笑死我了！当年15岁的我就已经喜欢捉迷藏了，所以你可以看到发展到今天，我们把捉迷藏捉到100个人了。再过10年，我们可以捉1万个人。没错，这就是进步。这里是我进步最多的地方。这里你可能不知道，但这个厕所太有故事了。当年我的那些什么期末总结视频，那个我跟大家说我要停更的视频，都是在这里录的。当年因为什么？我的三脚架是买的那个亚马逊上那种非常廉价的三脚架，它升不高，所以我是这样录的。让我也跪一下，真的，你感受一下，这个地方以后可以开个景点。哇，哎呦，跪好了，跪好了，跪好了，哎呦，当年我真的就在这里拍的，拍了很多视频，我可以给你看，有明确的这个影像证据。打拳，很有质感的。哦呦，那个施瓦辛格，哎呦，还有。看见没？这里就是我开枪的地方，我就是在这里拿了一把红枪，然后在这里，就是你必须要演出这种动感，才会有那种感觉。你们得你试试看，你还不一定演得出来了。Let me see your hands 。好像味儿比我稍微再冲一点。再来一遍。I will shoot you. I will shoot you. 砰砰砰砰砰砰，可以的。你看，现在我们还是成长了，对吧？你看10年以后，我们就有剧情了。学过演戏的，是的，那不一样的这个感觉。说真的，在孔阿姨家里寄宿的时光，可能是我在英国生活质量最好的日子。每过1个月，我都会回到这里休息几天。她可能是我见过最能干的人，什么都能做出来。无论是这种满了鲜花的小屋，还是各种各样的美食，都让我非常的怀念。如果说在阿姨家这些日子让我初步具备了各种做视频的能力，真正让我决定把影像作为我职业的地方，是我的高中，一个坐落在小镇边上的封闭式学校——爱德华高中。李思维吃了我阿姨做的5个韭菜盒子，我现在实在受不了了，搞了个口罩给他戴上了。这个大哥现在跟恶龙咆哮一样，很恐怖，太离谱了。然后现在我们就在前往我高中的路上。说真的，我觉得会有一点紧张，因为你看本质上
我很担心去了那边，发现所有过去我所熟悉的痕迹全部都消失了，一切都变得物是人非，这种时候就会很难过。但是我另一方面有点期待，我感觉英国人还是挺传统的，不会去一次性把所有东西都给拆了，所以感觉大概率过个10年应该还是基本上一样的。包括像这辆车，你看这个 Mini， 它确实会变得更好，它现在变成纯电的，然后更加数字还有智能化，但是它本质上还是一台 Mini， 它还是有那些所有的基因全部都在，它本身不会为了这个时代而把车子变得超级大或者变掉原来的样子，让它越来越走形。它就是 Mini 的感觉，所有的东西就很精致，然后每个地方都经过考量，甚至这个屏幕，它宁可不去把这个做个方屏去省这个成本，而是做一个圆的 OLED 的定制屏幕，去适应过去 Mini 这个圆形的设计文化，特别有意思。我的妈呀！我居然回来了，太离谱了。那边就是我以前的宿舍楼，以前我是那个宿舍宿管。House Committee， 这个叫什么？宿管大爷，学生会。我是学生会的，我很厉害的。Hi, Mr. Benson. Good to see you. Good to see you. Good to see you. You well? I'm good. I'm good. Look at you. Yeah, Hey, I'm grown. I've you grown. are. Yay, the football field. I remember. Oh yeah, before matches. 我依然记得曾经有一场至关重要的比赛，然后我的兄弟们把球传给我了，我在最后在门前。只有1米的地方，我把球成功踢飞了。我这样，然后他直接出去了。那也是需要一些水平的，说实话，就是可能放一条柯基在那边拱一下就进去了，那种感觉。这是以前我们的食堂，给你看一下为什么我这么瘦。一个比较核心的原因就是这里的食堂，这就是我以前高中吃的 classic fish and chips。高中我们就吃这个，你就吃，所以吃到后面我真的吃不了了，太恐怖了。I remember. Here it is. 这里就是吃饭的地方。然后以前是这样，就是你在这边吃饭你是随机选座位的，但如果说你和一个女生谈恋爱了，然后你走这边进来，所有人都会叫起来给你鼓掌，就是所有人都会叫，所有人都会给你鼓掌。你进来的时候有人给你鼓掌过吗？有过一次，咱就说到这。因为是一个封闭式的学校，所以除了周末有放风的时间，别的时候你都不能离开学校。每天晚上9点准时断网，你只能待在房间里面。我刚到这个学校的时候还是非常不适应，因为同学都是外国人，我的英文真的很糟糕。再加上内向，在被几个俄罗斯同学欺负过之后，有很长的时间我都不敢和人交流，只是自己坐着写小说。这段时间其实对我来说特别重要，我看了大量的书籍，逛遍了知乎，对互联网有了一些理解。在这种状态过了1年多之后，我的口语才慢慢熟练，适应了这个学校的生活。即便他们不明白我在拍什么，但是连校长都会来配合我拍这种现在根本没法看的特效。And right up into the sky. I remember the pond. The pond is still around. So this is where you made your first. Yeah, this is where I made my first film. 我做的第一个视频，以前和那个黑人小哥是在那里拍的。这里就是我最频繁出入，然后我2014年的学生作品都是在这个地方做的。But the kitchen here, I remember make bread and eat stuff here. 这里会教你怎么做菜，然后你会自己在这边做点吃的。你会做什么？我会做碳化的面包，碳素面包。你不是做一些美妙的中餐，然后让外国人对你刮目相看吗？当初我在这边就是偷偷弄进来老干妈，然后他们每个人都拿着面包等我给他舀一勺，那是我最荣耀的时刻，高光时刻，高光时刻。呀， There you are. 这就是我的创作之地了。你知道当初我为了录视频是什么样的吗？为什么当初看我的背景只有个墙？因为我要把这个门关上，把三脚架这样斜的撑住，然后我得像那个监狱罪犯一样这样录剪。最喜欢的众生没有了。这里是我录放气球送上太空的那句誓言，我在这里录的。就是那个有个这个水池，我想记不记得？水池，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实现，这说那个。但一切的誓言是从这里开始。今年是2015年3月22日，我已经做了一些调查，看了一下之前成功的人是如何利用气球把相机送入太空的，难度非常大，目前也没有明确计划，还有很多困难要面对，不过呢，我会成功的。
高中到大学差不多需要一个半小时的时间才能开到，然后我们就一路开过来。但是好在这辆 mini 它的驾驶体验还是挺好的，非常的平顺，甚至这个屏幕我觉得特别有意思。比如说我们点这个 Go Kart， 天元会有一个马里奥的声音，然后它变成一个这个卡丁车的这个界面，然后你踩一脚，哇！有模拟声了，就是像卡丁车一样，它整个动能响应什么都变得像卡丁车一样。然后你当然也可以骑到这种常规的这个 Core 模式啊，然后什么Timeless 都可以。所以今天我们就踏上了去看我大学这个地方，那个叫做肯特，它是肯特郡。然后呢，我那个小镇叫做坎特伯雷。坎特伯雷是一个非常在英国很有名的一个很美丽的小镇，所以很想带你去看，尤其是夏天。这里是不是和当初那个视频里面一模一样？我以前每天都走这条道，然后拿着这个相机，然后在这边自拍，一路讲过去。英国真的是一点都不带变的。无论如何，我都要介绍一下这家店。这是我去过最逆天的理发店，他让我直接坐下，我跟他说我要，他说不，别说，然后直接一个推子给我直接从头推到尾，然后给我理了这个发型。就这家理发店，多少钱？100块钱，可以让店长来剪了。托尼店长。对，要不你去考考店长。你去考考他，他怎么剪？他要给我那个接发了，脏你拔过。脏辫。和高中不一样，到了大学，我的生活自由了很多。坎特伯雷小镇非常的漂亮，所以给了我充足的拍摄空间。到大一的时候，我已经有了几万的粉丝，我把大部分时间都交给了这个频道，其他时间我都在尽可能找机会去实习或者学习。因为喜欢，所以我从来没有累的感觉，只是因为经常沉迷不吃饭，所以落下了一些慢性病。所以不要学我，得吃饭。哇，太装了，装起来了。我以前经常拍它的，也许它还是同一只呢。这只真的有点装了，说实话。这只装的会让你感到不适，对吧？我从来没见过这么装的鸟，说真的，就相当于人这样在走路一样。还是你更装？走了。哇，它好装啊！它停在那种地方太装了，受不了了。李斯维来坎特伯雷遇到的最大的对手，哇，太不爽了！不知道为什么看到它就火气都要上来了。上头很冒犯这个东西，真的。我当初住在山下，我就住在这儿。这看着就是那种很便宜的。你先说，你当初租一个这个房间多少钱？我住的不太好，129一个礼拜。我这里80英镑一周。哇，房间里有厕所吗？没有，公用的厕所。公用厕所。妈呀，那确实是有点。我在这里住了2年，这门小的有点惊人。22号，以前你会看到我有很多的评测都是在这块草地上拍的。然后我这边的话，其实就是我们每3周左右4周会开一次 party。但是就亚洲人开 party 和这个白人那些英国人开 party 不是一个概念，完全不是一个概念。你可能很难想象一个周5的夜晚，这里街上全是酒瓶子，然后所有人都是会突然有个老外就冲过来就抓住，基本上就是这样，就这样，基本上不开玩笑。然后也会突然有女生冲上来亲你一下，也会有。那我们可不可以遇到过再多待一会儿？看见没？你是不是羡慕？他没经历过。现在我们每一个人想一个你在英国吃过最好吃的东西，我已经先想好了，我带你们吃。3、2、1。真的不是我想给他们吃 KFC， 我们走遍了所有的地方。但是怎么说，这边这个周6，英国人他真不上班，所以最终我们只能吃英国的最美味的、至高无上的美食 KFC。在英国，麦门被肯德基吊打。等会带你们去看一下我的大学，肯特大学，就在这个山上面，离这里有一点距离。可能在我心里会有一些遗憾，也是我少有的劝告，是学生时代，请千万不要彻底抛弃学业，即便你有很喜欢的事情，因为在高考前，我仍然在进行频道的更新，所以最后，即便依靠我的作品集，红砖名校布里斯托大学给了我特例录取的权限，降低了分数线。我仍然以1分之差错过了这所学府，来到了肯特大学。虽然我不后悔在这里的生活还有当今的状态，但是在夜深的时候，你难免会问上一声：
如果呢？这里是我大一时期的宿舍，我就住在这里，然后每天都是这样走到学校。然后这个地方，我当初是我第一次拍评测就在这里，我做的是一个监视器的评测。这里就是我住的这个宿舍，就第一个房间，就长这样1.5米的床，是不是还挺厉害的？双人床，从来没有2个人睡过，只有我自己，只有我自己。我大一在专心的钻研如何用好 AE， 然后。在这里，当初这个房间不是像这样的，我把它改造成了一个非常离谱的工作室。当初我因为失手把我的稳定器摔断了，然后我躺在床上躺了一整天没缓过来，好不容易攒了好久买的，相当于攒了我夜店干了1个半月，然后摔断了，难过。这就是我们以前的那个夜店，就我在这边拍照的。你们自带夜店的，就是你可以每周5、周6，然后这边就会蹦迪，然后就很多人很嗨，然后我在里面就是会50英镑，差不多1晚上，然后在这边给人拍照。这里有一位女生，以前我很喜欢，在这边过去的一个宿舍那边，是一位西班牙的女生。她喜欢你吗？搞点饭吃吃。饿了。你看这种国外叫做 bully 的人，就是欺负人的人，就会走路都这样啊。这没有转2下的，一般就顶1下的，但是会欺负人。你来模拟一下国外那种 bully。What are you doing, man? What's up? You got problem? 他们以为我们真的，老爱看啥？2个中国人在这里学白人吵架，洋人打架。但是客观来说，你们不觉得，我这个大学还是挺漂亮的嘛，对吧？你看配这个天，这个动态范围非常的通透。这个学校只要有阳光的话，怎么拍都好看。肯特大学真的很漂亮，尽管李思维弄丢了我的航拍遥感。但是我还想尽我所能，用这根牙签给你呈现一下我的大学校园。他们现在都在那边休息，只有我一个人坐在这个山上了。我不知道，在这个大学这边来了以后，我又会有这么一点点难过的感觉，可能是我有点多愁善感。这个难过的感觉是怎么来的？就是我来到这里以后，我会看到别的东西几乎都没有改变，会给我形成一种错觉，也许我现在又可以按照之前的生活、以前的样子来继续过日子，也许我又应该走着山上来继续上课。你会有这种错觉，然后你会意识到这里的生活已经和你没有关系了，你必须得在半个小时或者1个小时之后再回到你现在该有的生活里面去。这种感觉会让我有这么一点难过，就是当年这段周期可能是我觉得我最有创意的一个时间，因为那时候你作为一个大学生，你没有太多需要焦虑的，哪怕有点生活上的压力，但是和工作什么就完全不一样，只要你愿意去做。所以当年我在这里更新了得有100多期视频，然后就是分享我在英国的见闻、生活、开心的、难过的都可以分享。这类内容反而现在我会更难做，因为我的时间真的少了太多。但是怎么说呢？如果你是大学生的话，我非常推荐你在这个周期里面做一些记录，来留住这些瞬间。这真的是神给的能力。你想，你的记忆正常都是模糊的，你会很惆怅，总感觉想不起这些细节。但视频可以把一切都给清晰的给留下来。所以我后悔的事情有很多，但是有一点我绝对不会后悔，就是这么多年来我一直保持着持续的记录我的生活，记录我所看到的东西。在别人眼里可能像傻子，但是到了今天再回来的时候，我就可以把过去和今天这条时间线给交错到一起，
这是别的任何形式都做不到的。所以我准备了一首曲子，是我最近看到的电影里面非常棒的一首配乐，叫做《机器人之梦》这部电影，我很推荐你去看。它里面有首曲子叫 September， 是一个变奏的版本。我不想把这个视频变得很悲伤，来回顾过去什么的，一点意思都没有。但我想把时间线交错，然后让你看到过去和今天交织在一起的时候，我们这种开心的感觉，回头看看总归是好的。所以欢迎你来收看这一段我想了很久的视频片段，配上最爱的音乐，送给你。牛逼！And Benson, good to see you. 你看，肯特大教堂，震不震撼？以前我在这里做过超级大的一个飞船，学了很多东西，但现在我有了更多厉害的伙伴，我们可以做更大的东西。So fancy。耶，又来了！7年前在这里展示我的毕业证书，我努力了7年，就为了这棒子。老板，我当时没有吃上的米其林，能不能请我吃一个？我什么时候答应过请你吃米其林了？你自己没吃上，关我什么事啊？忍不住了，炫，真香。伦敦在天气好的时候，超级漂亮。Nice to meet you, Tim. My name is Kenny. Nice to meet you. Thanks. Take care. Thanks, mate. That's how you make friends in London. 所以在学生时代我会想的问题，遇不到志同道合的伙伴，是不是因为我太弱太奇怪？现在我可以回答，不是的，他们只是还没有出现。带你们去看我以前经常去的一个白色悬崖，超级好看。李思睿，快点走，快走，快走，快走，太阳还没起来，快点，快点，快点！我喜欢看日出。天好阴啊！我看到没有？看到没有？太阳出来了啊！哈哈哈。是不是都闪了？我尽了最大的可能找到这个构图和几年前很近似，这是我过去最喜欢来的地方，超级超级好看。然后你看，以前是我一个人，但现在有这些伙伴，他们陪我看日出，已经都累坏了，全部都在睡觉。然后要说变化的话，你看这些年很多东西都变了，包括这里都变了。但是有一点不变的，我觉得是我做内容的心态。我一直喜欢把我当下开心和悲伤的事情给记录下来，然后用作我理解世界的一个依据。虽然会一直变化，但这也是其中的乐趣所在。然后真的要说我想要传达什么的话，我觉得不是大道理，而是美好的感觉，就是这些好听的音乐，这些空镜，如果能让你今天觉得哇，今天又是很快乐的一天，那就够了。这是我想做的。
然后这次我觉得非常感谢 Mini 能给我这个机会，让我再回来看一看。Mini J01这辆车真的很棒，无论是驾驶的体验，还是它智能化，那个圆圆的屏幕，还是经典的传承，都在这里。然后10年以后的话，说真的，再过10年我都不知道我在哪儿，在干什么了，我也不去想这些事情。但是我希望下一次我能够再来到这里的时候，你还在看我们的频道，然后我们都能变得更强一点，这是我希望的。今天我们就在这边结束吧，这里还是非常非常漂亮的多福港口。那么我们下次再见。